吃点吗？你怎么胖？你怎么还不吃？还吃啊？我们两个下手。要是我不胖，我就不跟你玩了。我也想睡，我不胖。这是自信。你吃饭。我胖可爱。你别笑。就是这。哎呦我的。不要玩了，好好吃饭。不要怎么？这个也不能爆牙。你这个能力要改一改。快的过，你快过。你再讲一遍。那你赶紧吃。我爸妈，我先吃完的，吃完我先补，我再吃了。哦。那我的毛病可要改一改了。累了。那你更有毛病。